愿你在圣诞节期领受满满的祝福，因着佳节的精神，心中有平安；因着佳节的喜悦，满怀希望；因着佳节的情感，愿意付出关爱。然而，不只有圣诞节，祝福更能持续一整年。你带给他人的欢乐，将回报到自己身上。你为贫穷、孤单和悲伤的人献上越多祝福，内心也将因此获得加倍又加倍的喜乐。